就是不愿意我女儿如霜嫁给你一个瘸子。孟繁星，你还挺有两把刷子的，这么快就哄得这个残废对你死心塌地了。我奉劝你们嘴上积点德，过得还挺紧啊。哎呀，亲爱的，你这个厕所上的可真够慢的。楚天阔。哦，认识。孟繁星，咱们分手后，你这挑男人的眼光也太差了。